早鸟，欢迎收看股市权威，来看今天台北股市在全指股拖累之下，今天指数是开低震荡，中场跌91点，收在22611点，成交量能今天是3714亿元。今天盘是怎么做解析呢？现场为你邀请到两位专家，首先欢迎到是永诚国际投顾陈威良分析师，威良老师好。庭娟好，大家好。第二位欢迎到陈一群分析师，一群好。大家午安，大家好。好，今天盘面上观察掌握，赶快为您先请教威良老师。千万向前冲，理财放轻松，跟着股市权威来看台股今天的重点。大盘最近的走势还是略显挣扎，不过呢，第四季向来都是一年当中最应该把握、最好赚的一季，所以呢，本季有机会呈现开低走高，因此最近的量缩或者是拉回整理都是好机会。那陆股呢，今天终于呢结束了长假，不过呢，开高之后有一点呢涨幅收敛。盘中呢，整个陆股呢，虽然有新的政策利多释放出来，可是呢，却不太给力。那难不成呢，这个政策反倒是呢，对于过热的陆股泼了一盆冷水呢？那中概股还有相关的陆股 ETF 暴涨暴跌，怎么操作呢？鸿海今天呢，科技日也是受到大家的瞩目，可惜呢，股价怎么全场都在盘下压抑整理。那关心鸿海的朋友，今天这一集要告诉你，与其呢去看科技日，或者说去看辉达，不如呢去看一个投资鸿海最重要的关键线索，两者之间的关联度可以说甚至高达了将近100%。另外呢，联电集团旗下的系统第四季的作战行情是不是要启动了呢？过去一连串的组织转型策略，还有呢减资，那是不是呢今天的这一根涨停板意义重大？九月营收为什么爆冲呢？CoWoS、CPU 都是呢台积电相关的概念股，看起来呢还是目前盘面大主流当中的大主流。那星云、惠特、易发、上全看好谁呢？运动产业持续的大洗牌，百合 KY 连飙涨停之后，这两天呢呈现休息整理，后市风险跟机会怎么观察？更多你想知道的操盘技巧都在今天的股市权威，请大家记得到 YT 频道去帮我们按赞订阅，并且欢迎大家多多的转分享。好，那说实在话，大盘呢最近的走势并不抢眼，并不漂亮。好，那当然呢，如果你相信第四季的台股会呈现呢开低走高的话，那其实就趁着呢行情在这里压抑的时候去注意一下盘面的资金聪明钱往哪里走。事实上呢行情如果呢暴冲的时候有暴冲的做法，那行情呢像现在指数比较黏巴达不上不下的时候，那也有呢对应的策略。简单来说呢，现在的量来到4000亿之后呢，没办法放大，反而呢今天又退回到3700亿，又微缩了。所以呢盘面没有办法有这么多的类股跟族群同时间都一起来加入轮动，那你就要知道跟着主流走总是能够找到花朵。真正的主流在哪里呢？其实台积电是台股当中不只是那个所谓的护国神山的，简直就是呢标股制造机。那台积电看好的就是明星产业，台积电需要的供应链就是呢超级标股、翻倍标股。所以呢以10月17号的台积电法说会内容来讲，我想几乎我们掐指一算，你也可以掐指一算就知道一定是呢满满的利多。但是呢现在的市场资金都是越来越聪明，大家不会等到呢10月18号才买，现在就在买了。所以呢我们说CPU 或者是呢 CoWoS 这个仍然是不变的主流，所以操作部分呢你可以先锁定主流。那当然呢也有人说主流还有一块啊，就是呢对岸中国大陆最近呢从9月24号人行的组合拳救市之后呢展开了一波呢惊奇的飙涨之旅。那我们怎么看后市我们就先从呢这一档非常惊奇的00887 ETF 来说，它在昨天创下了 ETF 史上的五大纪录。第一个呢一天的涨幅高达116%，单日就直接翻倍了所以呢有人开玩笑说这一档的完全的名称它会不会其实是10倍杠杆才对啊？因为就算是入股涨停板也不过是 10%， 它一天就涨了呢100多%了那第二个呢，ETF 总是呢有一个真实的净值，
那其实在过去几天净值根本没有变化，因为陆股是休市的，就停留在9月30号的12块钱。但是呢，股价最高拉到38.83，溢价率高达223%。说实在话，溢价率呢超过2%我都嫌太贵了，这个溢价率呢可是200多%。第三，因为很多人呢也是因为看到它的股价呢不合理的乱飙超涨，所以呢认为它会收敛，因此就去放空。融券的空单持续增加，券资比高达68%，很少看到 ETF 会有这样子的券资比率。那主力呢越看到呢空单不死就越敢拉。那当然呢也有人呢趁着这种波动的机会上下起手，一天的当冲比率高达了 68.61%。所以其实呢昨天很多小白不知道他在飙什么，反正呢觉得有钱可以赚，主力就拉拉拉，但是呢主力也是呢边拉边走持续的撤退当中。那等到收完盘你再发现其实主力已经绕跑了大部分，因为当冲将近70%。最后呢这一档 ETF 它的市值规模只有 4.6 亿，这可以说是奈米等级的 ETF 它非常的小，可是呢昨天一天的成交金额却上看20亿元，所以真的很夸张。那怎么看待呢？简单来说就是主力轧空然后出货。所以不要以为呢行情好像呢随便赚都可以呢到手，因为呢陆股这样子的一个市场其实终究还是要面对它的基本面能不能跟上来的问题。那我们来看到呢正二的这些所谓杠杆型的陆股 ETF 今天普遍呢也都出现了重挫了。那原因很简单，都是来自于第一，过去在陆股休市期间这些都是超涨，那因为呢台湾的主力就很喜欢呢关灯交易，反正呢刚好没有陆股来影响我们的行情，那在这边呢只要拉了有人想追有人敢追，主力呢就拉得不亦乐乎，就拼命的往上拉抬，那边拉抬就边出货。只是呢主力想得很清楚，做当冲为主，但是散户呢以为这里陆股是长期低档可以长期投资，那终究呢因为 ETF 的股价超过了净值太多了，这个一定就是要呢回来向净值靠拢。所以无论今天呢其实陆股是涨跟跌，这些 ETF 下跌早已是必然的，况且呢今天的陆股也有一点呢露出了疲态，因为开高走低，尤其呢早上10点的时候发改委还召开了记者会，那向市场呢释放所谓的利多，但威扬老师呢并不认为这些是所谓的利多，因为呢以中国现在的经济情况来说，发改委呢他要对市场注入资金，要这个买债券，那只是凸显出中国现在的债务问题真的是呢常年的病痛，很难解决。那我们来看关于呢中国的货币政策降存款准备金率，其实呢这不是太阳底下的新鲜事了。过去几年各位看蓝色的这一条线就是中国的存准率，没有最低只有更低，持续的宽松宽松再宽松，所以中国的货币政策它的情况跟美国完全不一样。美国呢是因为暴力式升息之后利率在高档，所以降息有用，但中国利率本来就在低档了。白话文的意思就是说呢，中国其实呢资金水满为患，它不缺钱，它缺的是什么呢？它缺的是没人要用钱。那没人要用钱呢就反映在呢中国陷入非常恐怖的通货紧缩的危机，意思就是说呢大家都在预期东西将来会变得更便宜，所以民众不想消费，把钱放在银行，企业不敢投资，把钱放在银行。中国的储蓄率全世界 No.1 第一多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它不论是 CPI 还是 PPI 的部分现在呢都还在低水位，而且跟疫情前的常态水准或疫情前的高峰比都还差了一大截。那如果你没有办法呢这个把整个通缩的危机有效的呢从泥沼当中解除拉出来的话，那这个恶性循环持续下去，那我们就可以看到所谓的李克强指数自然呢
就是非常的危险。那这个指数呢，是包括了用铁路货运量、用电量跟银行的贷款发放量综合形成的指标。那各位看到，它现在都还是呢，像心电图一样，没有什么波动，趴在地上。也就是说呢，股市或许可以因为呢一时之间的情绪改变、气氛移转，或者是资金溢注，受到了一个非常大的激励，好像特效药。可是呢，终究这个病人的本身，他的病因在哪里，有没有根除，那所有的政策能不能治标又治本，那这个才是关键。那涨多的市场，它终究要面对就是呢，基本面如何，能不能跟得上来，才能够让这个行情呢可长可久可大。那否则如果只是呢靠着呢一时之间大家的预期，那疯狂抢进之后，这终究很多标的可能都会打回原形。除了今天的陆股相关 ETF 已经给大家一个当头棒喝之外，我认为呢中概股，各位呢不是不能买，但是一定要有投资的新思维。我说呢，过去这几十年来，我们讲的台湾股票市场的中概股，它有三个阶段。第一个阶段呢是中国投资股，第二个阶段呢是中国消费股，现在第三个阶段呢叫做中国自主化，也可以说是中国去美化。所以你要了解中国，它现在真正想要的是什么，它需要的是什么。它喝咖啡，它需要靠台湾的厂商吗？不需要。所以他想要，他需要的是什么？好，那这个你们有没有想过一件事情？好，那我们先来看一档股票，大家关心的鸿海科技日怎么了？好，今天的鸿海股价呢，表现好像呢一点都不激情，是吧？好，看不到有任何的利多。或许有人期待这一次他的电动车，或许有人期待黄仁勋能不能来站台。其实呢，这个都是多余。鸿海现在做电动车是一个值得打上问号的方向，因为我们知道现在做电动车的没几家能赚钱。好，那公司愿意转型是一个好事，但是呢，电动车至少在还没有产生呢足够的规模经济之前，对鸿海的帮助并不显著。好，第二个呢，那黄仁勋有没有来站台不重要，因为呢 GB200 尤其是 NVL72 的组装本来就是呢落入鸿海的手中，这个订单早已掌握，有没有黄仁勋，我觉得不需要多此一举。那到底鸿海要看什么呢？我们说了，今天有个关键，各位有没有去注意，在中国市场挂牌的工业妇联，代号60138，各位兴趣可以去查一下。今天呢早盘它也呢亮灯涨停板了，不过呢我倒不是要特别去讲它今天怎么样，各位看这两张图，我们来玩一个小游戏，我把股票名称遮起来之后，你分得清楚谁是谁吗？很难分吧，很难分吧。不过我教你分，怎么分呢？你有没有看到近期大概就是一个多礼拜以来，工业妇联在长假前到今天它持续的大涨，创下波段新高。不过这一个多礼拜以来，鸿海的涨幅相对落后很多。那你要知道，从今年年初到目前这一段时间的走势，除了呢几乎如出一辙之外，我帮各位算过哦，还原席值之后，鸿海涨了144%，工业妇联涨了132%，所以这两者除了高度的紧密正相关之外，鸿海的涨势甚至呢应该要更胜一筹哦，因为它不只是有工业妇联，它还有其他的题材嘛，对啊。所以说短暂的来看看，因为呢现在的工业妇联涨得比较凶，那也就是隐含着告诉你接下来鸿海的路要往哪走，当然是向北出发了嘛。所以啊，我觉得与其说今天的科技日有没有什么亮点，那个倒还好，不是太重要哦。那鸿海我认为将来呢绝对不止200块钱的身价哦，所以我也要提醒大家，当如果你真的认为陆股还会继续有表现的话，那当然对于工业妇联来说，它可能会更是如虎添翼哦。那即便如果陆股没表现的时候，也不会拖累了工业妇联，不是吗？因为你看今年年初以来陆股也没涨啊，工业妇联就在涨了。
那像陆股今天呢，早上开盘不错的时候，工业富联也涨停了，所以它就是呢，哦，算是涨也有自己的理由。那这个就算陆股休息的时候呢，它也不会呢受到太明显的一些牵连。那既然如此，哦，以鸿海持有工业富联大约84%股权来说，光这个部分市值就非常惊人哦，高达了哦大概有4000多亿哦，所以我认为啦哦，鸿海的股价确实是不容小觑的。再来，我们看到呢，联电集团旗下哦系统，我们说这档股票呢蓄势待发，今年果不其然，直接呢攻到了涨停板锁住了。那系统公告9月营收哦，月增率呢是高达715%，年增率229%，创下单月历史新高。那这一次的九月营收为什么可以爆冲撑杆跳？就是因为呢合并联景半导体。那联景呢也是属于哦一个中概股，因为呢它就是深耕中国市场，联电集团旗下。好，那这一次合并之后呢，除了营收呢就让系统大幅度跳升之外，那未来更值得期待的包括第一，联景呢是深耕中国市场，所以呢当中国的半导体要自主化的时候，联景受惠，那不就是系统受惠，所以系统也是呢中概股。那第二呢，联景其实呢有高毛利的 IP 业务，所以未来可以挹注系统呢相当的获利贡献。第三，系统后续还要呢合并 MCU 的鸿康，那鸿康呢如果以去年的营收规模来说，大概是系统的4倍，过去甚至可以高达7倍，也就是说呢你所看到九月份的系统营收将是它未来的地板，未来的业绩新起点，以后只会更高更高。那我们事先就跟各位预告说明在前了，那也恭喜所有呢有跟上脚步的投资朋友，台股第四季的炉灶已经呢开始呢逐渐的烧旺了。或许呢指数还在呢整理，不过个股呢其实只要呢有题材、有故事、有趋势，压都压不住。欢迎你呢加入我们的股市权威行列，小老鼠 STOCK 888，先休息一下。好，那么更多操作进广回来，继续再请魏亮老师帮大家做解析。欢迎回到股市权威，我们再把时间交给魏亮老师。好，常说了，台股现在的主流啊，大概就是呢环绕在双 C CPU CoWoS。那这段时间呢，但光通讯哦，好像呢有一点此起彼落了。有时候呢，有些涨上去休息，有些呢又换另外一组，这又开始呢发动，那其他的呢又拉回。哦，其实轮来轮去哦，应该是说整个光通讯啊，这里面有很多可用之兵。不过各位朋友，如果你想要投资哦，而不是投机的话，我建议大家你还是要呢买你比较能够掌握的一些公司，它的技术也好，或它的财报也好，或它的筹码也好，能够呢让你比较安安心心续报的股票，而不是呢看到这个追就追这个，看到这个涨呢又去拼这一个，这个好像在打地鼠一样。那回到呢产业的部分来看，光通讯这一次我想呢讲到 CPU 呢最纯的一档指标股应该就是3363上权。那因为呢这个可以说是直接进入到呢台积电筹组的 CPU 大联盟里面，而且呢也是跟直接去跟台积电对口，那去进行呢技术跟产品上的合作。那其中它的光对位技术可以说是全球独家，所以呢未来会有很多很多机会跟台积电呢去扩大合作。那虽然呢眼前你看财报的部分它可能呢比较没有办法呢让大家觉得好像有很漂亮的获利成长数字，不过呢股价嘛在第四季本来就是呢要有一点想象力，那甚至呢带一点点的小泡泡小泡沫都没有关系，因为呢我们说第四季本来就是做梦行情，这个时候呢不会有太多的大户或者是法人把他的一个所谓的营收啦或财报好像仔仔细细拿放大镜去做检视，重点是在于你对于它的明后年的趋势或者是业绩的展望有没有一些认同跟想象力。那连续两天股价都是涨停板，持续呢创下新高。那回头再看一次3450联军，虽然我知道最近呢这几天它的走势好像比较慢了一点，不过呢这个就是呢现阶段
个股之间它轮动一个正常的过程哦，必经的节奏。那联军呢哦，其实你看这个就是呢拿得出非常漂亮的成绩单了哦，以今年第二季的 EPS 就高达了0.47元，单季成长了51%。那今年上半年就赚了0.78年。至于说到了明年以后呢，哦，就更厉害了。除了呢原本就有的甲骨文大客户之外，哦，潜在的还有呢几个重要的客户的订单呢，都渴望持续的发酵。那还有呢，公司也配合订单去做了呢产能的扩增，所以明年的 EPS 呢将有机会来挑战8块钱哦。所以从今年的小赚到明年变成了倍增到8块钱。那如果光通讯你觉得本益比有没有机会往30倍以上来看呢？至少我们可以参考哦。如果呢以国内凯基投顾的哦这个法人报告来说的话，它就是给予哦30倍的本益比哦，那甚至预估的 EPS 更乐观，8.97元都已经逼近9块钱了哦。所以上看270元的目标价哦。那再来呢？在 C 这个 Coas 的部分哦，6706惠特哦，那虽然现在还在关禁闭的阶段哦，不过呢股价是已经先创波段新高哦。那我想呢后续就等待呢它出关以后哦，我们再来看到底呢哎该不该先获利出场一趟。好，那至于说呢要这个跟建策哦来抢夺呢散热片市场市占率的2486一拳，这一段时间哦，股价呢一直在垫高了哦。那我想呢，除了原本就有的客户哦 ，AMD、超微之外，那另外呢，透过联发科也间接的打入了辉达的供应链哦。那九月营收公告出来，也有不错的一个成绩单。好，那最后呢，看一下哦，最近的一档呢小标股8404百合 KY。那这档股票哈，其实过去呢长期都在低档哦，因为业绩比较不出色。好，但是呢随着呢他召开法说会之后呢，抛出了让人啊惊喜的意外利多。原来呢他是现在哦运动的新天王品牌 On 提花网布的最主要供应商，所以呢股价哦在法说会过后连飙3根一字线涨停。好，那基本上呢这3根涨停板很少人能够买得到哦，只有呢特定的主力每天呢进去买哦。那真正来讲呢，昨天的这一根大量 K 棒是一个关键哦，因为代表的是一次旧筹码下车新筹码进场的换手 K 棒。那关键大量的 K 棒出现之后，那接下来包括今天包括明天哦，短线上面的一个走势就很重要。如果呢这个关键 K 棒低点不破，那就代表呢仍然是多方占优势。我想呢法人预估哦，因为明年 EPS 就可以上看3块钱，那代表现在呢本益比只有10倍左右。运动相关、制鞋相关，基本上都是20到25倍本益比。当初我们跟各位讲来 EKY 的时候，我也这么分析过，如果你还记得的话。所以我认为呢哦，百合兴业趁着呢在这边震荡整理收敛跟5日均线的正乖离率哦，那等待均线再上来的时候呢，或许就有机会呢再往上哦。那其实评价水准真的还没有充分反映出来，台股第四季的行情真的不要缺席。今年1月到9月风风雨雨好坏都度过了，但是最重要的一段行情一定要跟着威扬老师好好把握，全力冲刺，把你的有限资金放在呢最有效的地方，努力的翻倍翻倍再翻倍。欢迎大家加入权威家族，任何的问题都可以来咨询小老鼠 STOCK， 这是我们唯一的官方账号，立刻加入，祝大家操作顺心，明天见。好，非常感谢来宾的分享，提醒观众朋友了，本公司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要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且自负投资风险，也祝您操作顺利，我们再会。